哎，大家中午好。最近有很多老铁问我，就是我们的这个4轴的后处理器，今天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这个4轴的后处理呢，它一般处理出来的程式有很多东西是要自己手动改的、修改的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下吧，这是我现在机台上做的这个工件，然后是4轴做的嘛。然后直接后处理出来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我们选4轴，选完4轴给它起一个名字，随便起吧，再起个00000，然后确定。首先这边看一下它这个后处理的程式，它是带刀号的。然后它这个坐标，第一个我们要修改的就是这个刀号，根据自己的需要然后修改。如果你不用刀库的话，直接删掉就可以了。还有一个就是它的这个坐标系，坐标系也要修改。看它这个后处理出来的坐标系是 G53，所以这个是我们要手动修改的。别的地方都没什么，都是很正常的，主要就是这2个地方要修改一下，刀号和坐标系。然后我们去桌面上面看一下，看一下这个程式，这就是刚才后处理出来的这个程式。它刀号是1号刀，然后坐标 G53，这个我们都是要手动修改的。其实这个后处理还行吧，也挺好用的，要修改的地方很少。还有那个3+2的后处理，我们这都是经常用的。因为这个后处理怎么说呢？也属于定制的吧，因为它这个机床系统不一样，所以有时候也是找别人定制的，花钱定制的。因为怎么说呢？常用的还是法兰克和30的系统比较多。就是你找工作，大部分有很多公司啊，它都是这2种系统用的是最多的。看一下这个后处理，这是常用的，也就是通用的3轴的，还有什么带刀库的，然后3+2、4轴，还有法兰克、30，它都单独的都有。还有西门子这个我也不知道，没用过，因为我们厂没有这个系统，没有西门子的这个机床，所以用的比较多的就是这个通用和4轴用的是最多的，别的用的很少。好吧，今天这视频就给大家分享这么多吧。